中市今年四月国道三号就入往屏东，一辆银色休旅车和另外一部白色百万名车，双方发生逼车纠纷。休旅车副驾驶发出惊呼，因为对方真的靠太近。原来一开始百万名车想切到外面，却因为距离太近被休旅车按喇叭。接着休旅车想往右靠，又差点撞上百万名车，惹毛对方一路紧追十公里。这种行为就等于好像在谋杀他一样。但当时休旅车同行的友人有两部自小客看到状况，跟着加入战局，和休旅车一起对百万名车出现翻逼车行为。这案件上到法院，一开始被逼车的休旅车和百万名车以及加入战局的两名驾驶。四人全都遭到判刑。这种互相逼车、互相反击的行为，其实法院会认为双方都各打五十大板，因为你们的行为都一起共同的危害了其他用路人的安全。虽然一开始休旅车遭逼车是受害者，但最后伙同友人反击，四人行为都造成国道其他驾驶危险，全被依公共危险罪判刑。不过都获缓刑机会，四人分别需提供50至60小时不等的义务劳务。所以下次遇到逼车，最好的方式就是靠边停报警，千万别逞一时之气反击。否则被害人可能反过来成共犯，一起遭到判刑。三立新闻胡欣、古先高雄报道。